他们说我是全市场的公敌，天天摆个破秤挑事儿，你安的什么心？就是砸我们所有人饭碗！装什么公道人，想踩着我们上位！我在市场门口摆了3年公平秤，他们骂了我3年。秀英，你先让一步，别把事闹大。连管理员都逼我收秤，说我坏了市场的规矩。可他们不知道，我怀里抱的是被他们踩碎的公道。秀英姐，快帮我称称，马德彪绝对少我秤了。杀完才2斤3两，我就说他硬说活鱼4斤高高的，我买了10年鱼，3斤4斤我还掂不出来。杀完去内仓最多掉7两，他这直接少了1斤，我花38块给我儿子补身体呀，他连病人的钱都坑。你胡说八道什么？杀鱼去内脏不掉秤啊？陈秀英，又是你搞的鬼！天天摆个破秤挑事儿。你一个卖水果的，装什么公道人？今天他付1斤，明天所有人都来付，我们喝西北风去啊！就是啊，秀英，你这事儿做的不地道。大家一个市场混，你天天搞这个，不是砸同行饭碗吗？说的好听，方便顾客；说白了就是踩着别人嫌你老实。少扯这些，活鱼少1斤交误差，我花钱买的，付个秤还不行了？我那秤准得很，是他这台破秤不准，故意挑来挑事儿。活鱼杀完出肉率多少？秤上算得出来。你还嘴硬，市场有市场的规矩，你天天整这么一出，大家都别想安生。哎呦，这一大早就开火啊！我说马德彪，你急什么？真准的话，怕什么秤？你少添油加醋。我添什么了？谁心虚谁急呗。都来看啊！陈秀英这个外来的女人，打着公道旗号拆大家台了。这秤我常用来着，挺准的。已经的确太过分了，给孩子补身体的都坑。正常什么？他这是坏了市场的规矩。今天你付1会，明天所有人都来付，我们喝西北风去啊！陈秀英，我今天把话撂这儿，你要么自己把秤收了，要么我帮你收。凭什么？凭你坏大家财路，凭你不懂规矩，凭你一个外来摆摊的，别在这装大头蒜。你才来几年啊，就想当市场的判官了？大家抬头不见低头见，你这么干，以后谁还跟你处？你们发什么疯？少了1斤还不让人说，反倒怪起秤来了。你再在这儿胡搅蛮缠，信不信我让你以后在这个市场买不到1根菜？你吓唬谁呢？少秤还有理了？我花钱来买菜不是来受气的。干什么干什么？一大早吵成这样像什么话？影响市场秩序。郑管理员，你可算来了！他天天摆个破秤挑事儿，搅得大家都没法做生意。你再不管，我们都要关门了。秀英啊，听我的，你先把秤收一收，别把事儿闹大。我摆个秤给大家付秤，怎么就成我闹事儿了？你先让一步行不行？大家都这么大火气，你硬顶吃亏的是你自己。听见没有？管理员都发话了，谁要是再敢用他的秤，就是跟我们所有老摊主过不去。凭什么让他收？少秤的又不是他。行了行了，都别吵。我就说，凭什么让老实人受委屈？秀英，你先把秤抱回去，这事儿回头再说。我沉默地扫过周围一圈人，没人敢站出来说一句话。早这样不就完了？装什么青天大老爷？那天早上，他们逼我撤了秤，可实际上乱的不是我，乱的是整个市场。你这鱼绝对不够，我拎着就轻了1大半，少说差3两。大爷，你别倚老卖老讹人啊！我这秤刚校准的，准得很。我在这市场买了20年菜，以前还能去门口付秤，现在秤没了，你们就睁眼说瞎话是吧？哎呀，这下热闹了，没了公用秤，谁都说自己有理，谁也不服谁，还不是怪那个陈秀英，没事摆个破秤挑事儿，把人心都挑散了。话可不能这么说，你要是秤真准，你怕他那秤干什么？没了秤，就没个说理的准头。秀英，你说这叫什么事儿啊？气死我了！我上午特意来买五花肉，
老板说1斤2两，收了我30块。回家我拿厨房秤一称，连1斤都不到。我回去找他，他倒打一耙说我家秤不准，还说我讹他。我缺那5块钱吗？我咽不下这口气，要不是周围人拉着我，今天非掀他摊子不成。你找郑和平了没？找了，有什么用啊？他就拉着我说，大家都冷静点，互相理解一下。理解能让我少花那5块钱吗？钱又不是从他兜里少的。别气了，以后买东西多掂掂。掂有什么用？以前有你这秤，心里有个底。现在倒好，谁嘴硬谁有理，只能认栽。说到底，郑和平就是怕麻烦。可这事儿哪是装看不见就能过去的？搞了半天还不认，你们这是黑店！收秤的第3天，市场大乱，有人因为半斤蒜苔在过道骂街，有人拎着鸡蛋坐在摊前不走。你这菜少的离谱，赶紧给我补钱！我没少，你别胡说八道！你们这些黑心的专门坑我们这些老百姓！别打！别打！别打！大家都看见了吧？市场现在天天闹，就是有人先摆公用秤，搞得顾客个个疑神疑鬼，才会这样。对，本来都好好的，非有人装公道，把人心都弄散了。有些人啊，就是不安分，自己卖水果不好好卖，非要搅得大家都没饭吃。你们少胡扯！没秤之前，你们敢不敢让人称？哟，还不服气？陈秀英，你最会装无辜，你以为你摆个秤就是好人？就是谁不知道他想拉顾客？他卖水果跟菜肉鱼又不冲突。我早就看出来了，他就是个搅局的。市场以前再有点小矛盾，也没像现在这样，都是他挑起来的。马德彪，你还要不要脸？公用秤是他比你们少称了吗？你又来了，怎么着？你是他请来的托啊？我托谁了？你们这些卖货的尽量做手脚，还不让人付秤，脸皮比鞋底儿都厚。别吵了，别吵了，都少说2句。现在市场乱成这样，你还觉得是我摆秤有问题？你也别激动，秀英啊，这段时间你先别再刺激大家了。我还能怎么刺激大家？秤都收了。唉，反正你先稳一稳，别这么激动。稳，又是让我稳，像只要我憋着，事儿就能过去。可事情根本没过去，反而越闹越大。陈姐，明天那车货你怕是拼不上了。凭什么不带我？马哥他们说了，不想跟你这种搅事的人一起拿货。秀英，你别往心里去，他们就是欺负你嘴笨。你那秤摆那儿，平时多少人受了方便，我都看见的。看见也没用，没人替我说。唉，这年头谁不怕得罪人？是啊，谁不怕？可我也没想到，我把秤一收，市场会乱成这样。更没想到，乱了以后，所有脏水还能兜头泼我身上。马德彪就是吃准了我嘴背，吃准了郑和平怕事，可他不知道，我这人平时能忍，但欺秤坑人这事儿，我咽不下。早上刚开门，卖鸡蛋的就和一个老太太吵得面红耳赤。到了中午饭点，卖排骨的摊位前，顾客拍着桌子跟摊主对骂，连一向和气的卖豆腐摊主都跟顾客吼了起来。你这鱼肚子里灌水了吧？还少称？说好了3斤8两，回家收拾完差了快半斤。你胡说什么？谁家鱼不带点水？爱买不买，少来这讹人！我早说了，这秤一收，早晚得炸。我知道他们在想什么。以前有公用秤的时候，谁心里不舒服还能有个地方说理。现在秤没了，矛盾全堵在摊位上，谁能不炸？秀英姐，你信不信？我现在买根葱都要拿手里掂2下，我都快被这市场逼得精神紧绷了。那你就去别的市场买试试。别的市场远啊，我还得回家看孩子呢。我告诉你，这帮人就是欠收拾。秀英，你知道现在外头怎么传你吗？怎么传？说你故意先摆秤，挑的顾客都疑心，
市场乱了，你又装无辜。马德彪嘴里，你都成整个市场的祸根了。胡说八道！他怎么不说自己心虚？他拿什么行规团结唬那些胆小的呗？不过我这几天转了一圈，发现个事儿，马德彪摊前的老主顾少了。以前他那儿买鱼的人挤人，这几天明显冷清了。好些人路过看一眼，转头就去别家了。活该，谁让他最会叫？果然，没过2天，他就把火烧到我摊上来了。你这水果什么破玩意儿，一点都不甜，拿烂货糊弄人是吧？昨天买的吗？就昨天，你自己尝尝，都酸成什么样了？你是不是看我老实，故意卖我次货？这不是好好的吗？好个屁！你是不是看我老实，故意卖我次果？你少演了，谁家橘子个个一个味儿？你是不是没事找事儿？关你什么事儿？要退货可以，凭证呢？你昨天几点买的？我这摊老顾客多，你这张脸我根本没见过。哟，脸生啊！你在哪儿住啊？以前没见你买过秀英家水果。你们合伙欺负人！哪来的混账东西，跑这儿撒泼来了？不用猜，肯定是马德彪找来的。我没吭声，可我也知道，多半就是马德彪生意掉了，又不敢承认自己秤有问题，只能想法子把我彻底搞臭。秀英啊，你别怪婶子前头没站出来，我那会儿也怕，他们人多嘴多，我一个流动摊儿惹不起。我知道，可你那秤真是帮了不少人，我这流动摊儿没个准秤，没少找你借。特别是上次卖香菜那回，被人误会缺斤短两，我都急哭了，全靠你搬秤过来解了围。我一开始也觉得你是在逞能，可后来我想想，我买菜买肉心里没底，第一反应就是来你这儿称。为啥？还不是因为你这秤摆在这儿，我心里踏实。还有那些老头老太太，不会吵架的，买完东西总爱偷偷来你这儿看看，真差得多了。你还教他们怎么回去说？你这哪是给自己卖水果啊，你是给整个市场擦屁股。他说的粗可一点没错，我就是看不惯这种事，谁吃了亏还没地方说理，我心里就堵得慌。可这些事平时没人记，直到市场真乱了，他们才慢慢想起来，原来以前那点安生是有人一直在边上替大家压着火。我本来想再忍一阵，可马德彪不给我活路。他见找人来我摊上闹没成，干脆带着几个人开始明着排挤我。挪一下，让我过去。没手。陈秀英，你不是最会讲公道吗？哼，自己想办法啊！陈姐，明天那车货你怕是拼不上了，马哥他们说了，不带你。凭什么不带我？他们说不想跟你这种搅事儿的人一起拿货。搅事儿？他们少秤坑人不叫搅事儿，我摆个公道秤叫搅事儿。陈姐，你别冲我，我就是带话的。老实人就该受欺负，公道就该被踩碎，我偏不信。秀英啊，又怎么了？马德彪他们排挤我，不让我拼货，堵我过道，还到处说市场乱是我害的，你管不管？哎，你别这么激动，大家都是同行，有话好好说。我来就是让你管，你是管理员，不是摆设。我怎么管？他们也没动手，就是闹点别扭。再说了，现在大家火气都大，你就先别刺激他们了。我刺激他们什么了？秤我都收了，他们还想怎么样？反正你先忍忍。忍到他们把我赶出去。怎么着？告状去了？陈秀英，你还真当自己委屈啊？现在市场成这样，全是你先挑的头。你少把脏水往别人身上泼。你说谁抠屎盆子？陈秀英，我警告你，别在这装硬气。你一个卖水果的，能在门口摆到今天，是大家给你脸，真把人惹急了，你这摊儿连地方都没得摆。你试试。说完，我径直往前走，背后他骂得很难听。走回摊位的时候，气得手都在抖。又找你麻烦了？你就这么一直忍着？先忍着。你这人怎么这么憋屈？我要是你，我早跟他干了。你有孩子，我也得靠这摊子吃饭。真跟他闹翻，最后吃亏的还是我。唉，秀英，你那本子还记着没？以前谁来付过秤，差了多少，
你不是都记了？开始只是顺手写，后来写习惯了，就一直没断。你真记了？那还忍个屁呀！拿出来抽他们脸啊！现在拿没用。怎么没用？光我一个本子，别人会说我乱写。啥本子？复成本吗？那你可别丢啊！这玩意儿真要翻出来，够有些人狠狠栽个跟头。还不到时候。马德彪现在虽然急，可还没彻底露馅儿。我要是现在把本子摊出来，他肯定反咬，说我早就憋着害他，而且光本不够。这种人不当众打穿，他死都不认。那天晚上回去，我躺在床上没睡着，脑子里翻来覆去全是马德彪那句真以为自己是活菩萨了。我想起以前那些来复秤的人，他们不是想找事儿，他们就是怕吃亏。可现在最怕吃亏的人反而最没地方说理。第二天一早，我刚摆好摊，就听见里面又有动静。你这回少得太过分了，我以后再也不来了。爱来不来，少拿这套唬我。你真以为我们不知道你心里那点……这话一出，周围买菜的人都看了过来。马德彪脸色难看得像锅底，嘴上还骂骂咧咧硬撑着。我站在水果摊边远远地看着，心里清楚得很。他慌了，老主户一跑，说明他那点破事儿已经压不住了。而这种人一慌，就会更疯。果然，下午他又找人来我摊上找茬。可这回，我没打算继续装聋子了。你这葡萄昨天卖我28，今天旁边才22，你是不是坑人？你昨天买了吗？买了。付款记录给我看一下。付款记录我删了。那你昨天几点买的？就下午。昨天我下午卖的是阳光玫瑰，卖了32块，28块的前天。你连价都说不明白，跑我这儿装什么顾客？你牛什么牛？卖个破水果还挺横。你滚不滚？脸皮这么厚，撒谎都不打草稿。快看啊，马德彪那边又派兵来了，演砸了。你胡说什么？谁胡说谁心里清楚。你刚才从哪儿过来的，我都看见了。我知道这事儿到头了。不是他不找我麻烦了，是他看我还不服软，准备用更狠的。秀英，我听见马德彪在里面跟赵老五他们说，不能再让你这么待着，要想法把你秤的事儿彻底坐实。怎么坐实？他说要让大家都认定你那秤有问题，说你故意做手脚，专门害同行。真急了。连这种烂招都想出来，他还想倒打一耙，那你赶紧把你的复秤本拿出来啊！秀英，我说句实在话，你再不亮底牌，这帮人真要骑到你头上作威作福了。你也觉得该拿出来了？该。你之前忍是怕事儿闹大，现在事儿已经够大了，市场都乱成这个鬼样，他还敢往你头上泼脏水，你再不吭声，别人还真以为你心虚。拿，现在就拿！你再不吭声，别人还真以为你心虚。拿，现在就拿！秀英，婶子嘴笨，但婶子知道一句话：人善被人欺。你那秤，平时给多少人评过事儿，大家心里都有数。你要是真被他们踩死了，以后这市场就更没公道了。我一直觉得做买卖就是混口饭吃。能忍的时候就先忍着，可我再忍下去，就真成了任人拿捏的软柿子。既然好好说话没用，那就别怪我把这2年的旧账一笔一笔全翻出来。就是这个！对，翻开看看。3月12，青椒差1两5，西区第3排。4月26，草鱼差3两，水产区靠里。5月9号，
虾差2两8。他越念，边上围观的人越多。有人本来是来买水果的，听见声音也停下脚步不走了。你记这么细，能记住的都记了。吴小丽又往后翻了几页，翻着翻着，声音猛地拔高：“又是马德彪！”我心口一沉，他把本子往后一翻，连着好几页，摊位内栏都写着马德彪，买鱼差，买虾差，买杂货差，有时候差1两，有时候差3两，次数密得吓人。还真是他！我就说吧，我在市场转了这么多年，谁那毛病最多，我心里清楚，就是他最会搞鬼。6月3号，马德彪鲫鱼差2两2。6月15，马德彪虾差3两。7月1号，马德彪花稿差1斤8。天啊，这都多少回了？这么多，天天差呀，这太黑了吧！快钱，找他去！怪不得他这么怕公用秤。围观的人一下炸了锅，七嘴八舌议论开。正说着，马德彪正好从里面走出来，看见我摊前围了黑压压一堆人，脸色立马变了。你们干什么呢？马德彪，你来的正好，你自己过来看。马德彪黑着脸挤进来，一眼瞥见那本油乎乎的小本子。什么玩意儿？我看着他，一字一句：复秤本。你胡说八道！陈秀英，你还真敢啊！自己弄个破本子就想栽赃我？谁栽赃你了？这上面一笔笔都是人来复秤记的。马德彪伸手就想抢本子，我一把把本子收回来。你动一下试试。都来看看啊！平时最怕公用秤的人，原来自己问题最多，怪不得要逼陈秀英撤秤。这一喊，半个市场的人都朝这边看过来。一本烂账本能说明什么？你想写谁就写谁，全是你一张嘴说了算。行，本子你不认，那就当众称。对，当众称。你不是说自己称准吗？现在就称。马德彪脸上那股横劲，头一回明显撑不住了。他梗着脖子骂道：称就称，谁怕谁？可我告诉你们，陈秀英那台秤，谁知道有没有被他动过手脚？你少放屁！你说他秤有问题，那换个人的秤，换哪台都行，你敢不敢？就是，别光会叫，你不是最爱讲规矩吗？今天大家就按规矩来。又怎么了？你们怎么又聚一起了？围观的人越来越多，郑和平听见动静，慌慌张张从里面跑出来，一看这架势，脸都白了。郑管理员，你来的正好，马德彪不认本子，那就查秤。这事儿这样闹下去不太合适吧？市场闹成这样的时候，你怎么不说不合适？郑和平，你管不管？陈秀英故意做局害我，是不是做局？称了就知道。我现在就去你那儿买一份虾，买完当场称。给我来2斤虾，1条鲫鱼，称准点啊！马德彪只能硬着头皮接。买啊！谁不让你买了？看清楚，2斤整！都让让，都让让！来来来，当众复称了！我弯腰抱出之前收起的秤。我早说了，他这秤有问题。我借他称无数回，从来没差过。你别瞎嚷嚷。比马德彪刚才称的少了3两，人群瞬间炸开了锅。马德彪，你不是说2斤整吗？这才多少？虾带水多少不一样，差一点很正常。行，那再称鱼。吴小丽把鱼也放上去，数字一跳，又少了2两1。天哪，又少！这可不是一点误差了，黑心啊！鱼在袋子里沾了水，路上也会掉秤。哈哈哈哈！你这嘴真硬啊，掉秤全掉你家头上了。来来来，再买一份。你不是不服吗？那就再称一回。对，再来。围观人群层层往里挤，所有人的目光都盯在马德彪脸上，空气里全是等着看真相的紧绷感。马德彪骑虎难下，称！我倒看看你们能玩出什么花来。马德彪称的时候，眼神四下乱飘。等吴小丽一提回来，我直接摆上秤，花格少1两8，
虾少2两5。这下全场彻底炸锅了。等吴小丽一提回来，我直接摆上秤，花蛤少1两8，虾少2两5。这下全场彻底炸锅了。马德彪脸色煞白，僵在原地，人群轰然炸开，指责声铺天盖地涌了过来。你个黑心烂肺的，亏我以前那么信任你，怪不得我回家总觉得不对，原来真是你搞鬼！连几个原本跟着马德彪起哄的老摊贩都开始悄悄往后缩脚步。这是陈秀英秤有问题，都是他秤有问题。那好，郑和平，你把市场里别的秤搬来，我们再称一次。郑和平站在边上，脸色煞白，半天才反应过来，他赶紧冲里面喊：来个人，把办公室校验秤搬出来。秤一搬出来，当众再称，结果一点没变，该少的还是少。周围骂声一片。这回你还怎么狡辩？不要脸，骗老头老太太的钱。难怪最怕公用秤，原来自己最脏。马德彪站在人群中间，像被当众扒了皮。我冷冷地看着他，没再说一句话。秤上的数字比嘴硬10000倍。陈秀英，你早就算计我了！你跟吴小丽串通好的，专门设局坑我。我坑你？我花自己钱买的货，怎么就坑你了？你少称还不许人说啊！你说我设局可以，那本子里那么多笔，也是我设局。这么多顾客来付秤，也是我一个个请来的吗？你爱怎么写怎么写，谁知道真假？真假？我给你说真假，我借他这秤不是1回2回，从没糊弄过人。倒是你，马德彪，早就听见有人骂少秤，你哪次认过？对，我上个月在你那儿买虾，付出来差2两，你给我补的时候脸拉得老长。我也有一回买了条鱼，回头付称少了3两，你还说鱼掉水了，掉什么水？分明是你故意少称。我还看见过呢，有一回早上他摊刚开，他低头鼓捣电子秤，见我过去赶紧收手。我那时候就觉得这家伙的秤有鬼，还会调秤，这不就是故意坑人吗？查他，赶紧查他！这事可扯不上我，我哪知道他真在秤上动手脚？对呀，我们觉得公用秤摆门口不合适，谁知道是他自己心虚。赵老五和李翠芳接连后退，和马德彪拉开距离。你们现在装什么好人？前2天不都跟着我骂他吗？你自己干脏事儿，别拉我们垫背。马德彪，把你秤拿出来，我们现在检查。凭什么查我？凭什么查我？凭现场付秤有问题，凭群众反应多。你再不配合，我就上报市场办了。你跑一个试试！今天不查清楚，谁都别走。来来来，谁都别动，我今儿免费当门神。这台秤确实有问题，参数被人动过手脚。我就说吧，这不是误差，这就是故意的，黑心的冒烟，这全都是他逼我的，都是因为他天天摆个秤，搅得大家都没法干，我才……你少把脏水往别人身上泼，你坑人是我逼你的吗？我摆秤是为了让人少吃亏，你改秤是为了多黑几块钱，两码事儿，别混为一谈。对，人家摆秤是公道，你改秤是作恶。马德彪半天没憋出一个字，我看着他，忽然想起那天他拍着我摊板骂别在这儿装好人。现在呢，真正丢人现眼的是他自己。事情闹到下午，整个市场都传遍了，摊位群里全在说马德彪少秤被抓，公用秤真的有用。风向变得快，前几天骂我的人都开始装失忆了。秀英，前几天那事儿是我们不对，你别往心里去。让开，他脸上有点挂不住，可也不敢再横。秀英啊，你这秤摆着挺好的，大家都省事儿。是吗，芳姐？你前天可不是这么说的。他脸一僵，讪讪地走了。就该这么怼，
一个个墙头草，风往哪边吹，人往哪边倒。周大江今天像过年，整个人都兴奋。他蹬着3轮车一路吆喝：我早就说了吧，陈秀英的秤不是装样子，是给你们留活路呢。马德彪平时最怕别人负秤，他要是真的心里没鬼，那他怕什么？郑和平这回也跑不了喽，也不知道他早干嘛去了。要是早点解决，也不至于闹成现在这样子喽。秀英啊，你那公用秤以后还摆不摆了？那还用问，肯定得摆呀。摆是要摆的，就是前几天逼我撤的时候，没几个人站出来。婶子懂你的心思，可这不是你跟谁的私怨，是这市场上啊，总得有个公道在。秀英啊，今天这个事儿辛苦你了。辛苦我什么？不是你说我刺激大家吗？之前是我没处理好，现在市场办那边也知道了，说明天会正式来查马德兵的摊儿。你那台秤要不还是继续摆回来吧，门口设个公用负秤点也规范些。你现在总算知道什么叫规范了。秀英，你也知道我这工作不好干，全都是怕大家闹。怕闹就让我忍，现在真闹大了，又想起我那秤能压事儿了。秀英啊，你别跟我计较，咱们把市场稳下来才是重事儿。第二天一早，市场办把马德彪的摊儿查封了，秤也被收走了。围观的人比平时买菜的还多。查完之后，郑和平在菜场口摆了个小牌子，上面写着“公用负秤处”。秀英啊，秤你还放这儿吧，以后谁买完东西有疑问都可以来付。我走上前，双手把秤稳稳放在原位，正是当初被逼着撤走的地方。阳光落在秤盘上，亮得晃眼。这才像回事儿，买东西不让人付秤，那还怎么买的安心？以后我这把老骨头卖小葱也有地方平事儿了。来，今天开始，陈秀英这儿重新开秤，谁心里没底都来称。旁边有人笑，有人附和。秀英，之前误会你了，以后买完自己顺手付一下。现在知道错了，当初跟着起哄的时候怎么不想着？道歉不值钱，秤摆在这儿才值钱。你看这才几天，市场安静多了，以前全靠嗓门大压人，现在有秤在这儿，谁也耍不了赖。可不是嘛，他摆这秤哪里是挡人财路，是挡了那些靠缺斤短两赚黑心钱的路子。秀英，你这秤一摆，像给我们这些老实人也撑了腰。马德彪朝这边狠狠瞪了一眼，最后还是灰溜溜的走了。以前多横啊，现在跟丧家犬一样。秀英，这个给你，专门放秤用，省得你老拔来拔去。现在想的挺周到。前头是我糊涂，你别记仇。市场这回能稳下来，真多亏你。你早这么明白不就完了？前头怎么一直不吭声？我接这个插线板不是冲你，是因为顾客不能天天吃亏。你说这人也真是，真等底没了，摔疼了才知道好歹。没事儿，公道晚点到，总比不到强。你说有意思不？当初马德彪带头喊你坏规矩、毁团结，现在市场能安安稳稳做生意，靠的偏偏是这台秤。做买卖哪有那么多大道理？不坑人，不糊弄就够了。可惜有人连这点都守不住。半个月后，市场恢复正常秩序。看见没？以前嘴最硬的几个，现在都学会自己先把秤摆正了。知道门口有台秤盯着，躲不过去喽。我不是不信你们，我就是图个明白。哟，公道宝妈又来了。少贫，你们要都老实，我也懒得较真儿。他这不是折腾，是替你们试毒呢。你别说，自从这秤摆回来，我买菜都踏实多了。搁以前缺个几钱，嫌麻烦也就算了，现在知道有地方说理，谁还愿意平白吃亏？本来就该这样。不放心就去门口称，我不怕。就这一句话，回头客反倒越来越多。客人走了，他还在擦秤盘。收摊后，孙奶奶攥着一把新鲜香菜走过来。秀英，婶子没啥能谢你的，这点香菜自家种的，你拿着。以前我总觉得咱们这种小摊小贩儿
受点委屈，吃点亏就算了，争来争去也没用。现在我才明白，公道这东西，你不争，它真就没了。我看着那捆香菜没说话，轻轻点了点头。有天傍晚，一个拎着菜的大爷走过来付秤，他没急着走，站在摊前看着我。闺女，我之前还跟人说你爱管闲事儿，现在看是我说错话了。没事儿。这年头，真心办点正事儿的人，往往最先挨骂。我拿着手里的擦布顿了顿，抬头望着大爷走远的背影，站在秤边出神了好一会儿。风卷着一片菜叶落在秤盘边，我弯腰捡起来，轻轻扔进垃圾桶。收摊前，郑和平拿着一块塑封牌子走了过来。郑和平郑重地把牌子挂在摊边的墙上，陪着笑对我说：“这回算正式挂牌了，官方认可的复称点，以后谁也不能随便动。”哟，秀英姐，你成官方指定人员了。那可不，以后谁再敢逼他撤秤，就是跟整个市场过不去喽。我还是那个卖水果的，天天起早贪黑混口饭吃，算不上什么人物，就是认一个死理。做买卖可以累，可以苦，不能黑心。牌子刚挂好，一个买菜阿姨拎着茄子走过来。秀英啊，我用你这秤称一下哈。分量刚好，阿姨满意的离开了。夜色渐浓，市场里的灯一盏盏熄灭。以前没人懂，现在总算明白了。我守的不是这台秤，是这片市场最底下那点不能丢的公道。